孔腔的名是上给你好的，为什么有做孔腔？孔腔是我读高中的时阵，因为读高中的时阵吼，迄间学校是全国嘅乐队上好的，而且上豪华的。哦，我为了去读迄个走到台中去，到台中。高中吗？高中啊。哦，走啊去，我讲我要参加你的乐队。啊，参加你的乐队，老师就问我你会晓啥？啊，我就讲。我是为着要入去，才甲伊讲，你即马毕业多一项我拢会晓。哦，增加录取率啊，你知道？这里嘛真臭屁。哎呀，这个老师讲，干嘛呢？我你这本看卖，把你种啵，小喇叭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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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哦，小鼓嘛晓拍，大鼓嘛晓拍，少数嘛晓分，伊就语重心长啊讲一句，明仔载。开始，你就是队长啊！那你真的是都能够吹一些啊，拢会晓。哇，厉害哎！哎呀，大项拢会晓啦。对。那去什么乐器到我手内底吼，互我2点钟、3点钟我拢差不多。那你真的有天分。哎啦，因为提供别人赏饭吃嘛，就是安尼啊。你拄仔讲迄孔腔的话题是，这个名是我福利社的头家娘甲我好。因为我其实乐器是吼伫福利社毕啊。对。我升旗啊！我摕一个大鼓，摕一个拔出来，叫大家集合，讲，听安尼，大家都知影哦，要出来集合，准备要升旗了。是安尼来啊！福利社头家娘讲，你社足差的，逐工安尼吼，空腔，啊要吵到要死，较细声咧啦，我要卖面啦，所以你各叫空腔叫出来。一直到咱出社会了，因为飞哥引导吼，人较熟悉嘛，就把我发扬光大了。你算是从幕后有点走到幕前的味道呢，被挖掘出来呢。是啦，我就是这些大哥疼惜我啦，是，所以互我一个有较表现的机会。无咱做这都嘛是对幕后就点点啊弹啊，默默无闻啊。就经过咱飞哥的调教了后，就是走到幕前以后才叫和大家实在叫不叫孔腔啊？你看看我在体育界那么多年了，2个小小的东西，我竟然拿着屁股会翻掉。看到没有？可是我们诸葛亮选手就不是这样子。这些早期在录影带的时候，只是断断续续有接触过。从朱大哥复出的第一场节目、第一个电视节目，到他结束的最后一个节目，都是全程都是我来陪伴他。我们有些在开会或什么，他会去哼哼歌、哼哼曲调。我想他这个是很间接的在暗示我有没有听过这些歌而已。老朱别想考我，我都听过。好累啊！你别当家讲白歌，你当家出山的歌戏听。爸爸那个时代的歌我都很熟，因为你一个礼拜是一直重复的这样听，这样子。就是我比较期待访问的部分，就是唱歌的部分。其实因为你知道，我就站在那边就没，他一档秀是1个礼拜，那歌都一样，所以你就是他第一天哇好棒哇好棒，然后跳舞跳得好棒，然后到第3天已经这样，然后就这样子，然后就是主持人访问的时候我会起来，因为主持人会访不一样的东西。诸葛亮跟乐师们互动，让这群原本隐身在台上的演艺工作者走向镁光灯前。大家熟悉的孔锵老师，也在秀场没落后转战综艺节目，露身也露脸。我听他唱这首歌啊，我有一首歌突然想到，哎呦，我试试看。歌星的这个突然想起的嘛。摩天亮啊，摩天亮，哪该主音真无亮？日头望出的天茫光，秋香的红面窗。
我刚才露那2下子也是不错嘛。那个你看那个脚，背死自己。对，我脚还不用看，自己可以弹。哎呦，哎呀，你想，哎，先骗气，我到新闻部。洪老师，不要这样子，不要这样子，我帮你呀，快点。孔锵在音乐教室大放异彩，也磨练即兴演出的敏捷反应。我有一个老爸爸，他今年78，也会他满嘴没有半颗牙的满头的卷发，整天笑哈哈，看到马是有想法，他是我爸爸。活泼的魔性笑声不止深深烙印在观众脑海，甚至很多时候他光靠一段旋律就能打造节目亮点。当我们听到一个音乐的时候，我们想他这个前奏要接什么样的歌曲？One for the money, two for the show, three get ready and go go go, let's roll. 开始吗？这如果是在拉斯维加斯的话，你还问人家开始了没有？再给一次机会。再给机会 ，1 2 3 4。今仔是风镜头，头家的面臭。刚跳舞了。1 2 3。曾经说过一定要做红花唯一指定的绿叶。年近古稀的孔锵见证台湾演艺秀场时代更迭，艺人乐队的音乐传奇无可取代。你是安怎开始这个进入这届慢慢的过渡？所以讲，拄我讲了那个秀场时期吼，秀场都70年刚萌芽的时阵吼，迄阵都出足侪人啊，飞哥都真有名，伊个带一个道地胡瓜嘛，胡瓜大咖。胡瓜，白冰冰嘛，会出道。你做些，你即马受到拢为迄个出来。阮迄个餐厅主厨是啥物人？你知道？洪荣宏啦，江蕙啦，叶爱玲啦，拢这一个驻唱歌手。已经算驻唱歌手了。无知名度啊。但是为迄个环境出来，大家拢有发展啊。对，慢慢就会。所以讲到即马，这人到这体面还是有较早迄种革命情感啦。足实的，咱就无来话啦。对。无想讲咱即马有咧看一个明星，咱较无熟悉吼，就是感觉那个距离感比较大，这个较远啦，因为较无接触嘛。